明儿，今年是狗年，那你知道明年是什么年吗？啊，我知道，今年是榴莲，明年是红毛丹年。哈哈哈哈，你是白痴哦！恭喜恭喜你哦！哈哈哈哈，新年真得意！恭喜恭喜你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大家笑嘻嘻。俊文，爸爸又睡觉，你不好再乱放鞭炮啊！迟到了，我等爸爸睡着了，我才放鞭炮。哈哈哈，搞死音呐！恭喜恭喜你！新年真得意！恭喜恭喜你！大家笑嘻嘻。